注译，金陵科经版，金陵科经出版。修习止观坐禅法要自遗著，中国佛教思想资料会选编第2卷第1册，中华书局1983年版。王弼著，王弼及教士，罗以类教士，中华书局1980年版。庄子集士，郭庆桓集士，中华书局1961年出版，1961年版了。陆九渊集，中华书局1980年版。王文成公全书4部重刊本。王阳明啊，王文成公全书哈。东坡禅习集，东坡禅习集，习常如集现代佛学大系，第48册，台湾弥勒出版社，民国73年版。沧浪诗化教士，人民文学出版社1983年版。文殊李志书，中华书局1975年版。严弘道及监教，上海古籍出版社1981年版。石涛书画语录，石涛画语录译解，朝花美术出版社1963年版。胡适禅学案，胡适著，日本柳田圣山编，台湾正宗书局，民国64年版。神会和尚遗迹，胡适教，台湾胡适纪念馆，民国59年版。中国中古思想小史，胡适著，台湾胡适纪念馆，民国58年版。中国禅宗史，印顺著，台湾的台北正文出版社或者新竹正文出版社，民国67年版。禅学入门，日本铃木大拙著，三联书店1988年版。禅学随笔，日本铃木大拙著，台湾志文出版社，民国74年版。禅与生活，日本铃木大拙著，光明日报出版社1988年版。禅与日本文化，日本铃木大拙著，三联书店1989年版。没有注明地点的应该是大陆的了。禅宗与精神分析，日本铃木大拙等著，洪修平译，辽宁教育出版社1988年版。